咱这个机啊，吼，汽油爱加9五的，啊透混合油的，吼，咱头的油是较好的，所以咱的机也袂不平，吼。啊，这即马吼，你有放几工要用过吼？来，照遮，照一个球啊，你若放几工要用过吼？这个球啊先试试咧，试试了吼，有空气就过，啊过了后阵吼，再变球钮，吼，球钮一定要记得变在头前，吼。啊，了来，这个开关吼，照写英文字3字的，迄就是关电；啊，英文字2字的，就是开电。啊，切过来开电，啊，开电吼，第一届扭的时阵吼，若有听到发的声音，对无？伊会收尾，这就是风无去味。所以咱这个球钮爱甲放掉，球钮一定要放掉啊，无放掉，佮扭落去，伊就是挠鼓，挠鼓伊就袂发啦，吼。啊，即马就是听到发，随放掉，安尼佮甲扭发，啊扭的时阵吼，莫往上扭，安尼吼伊的扭盘吼会起去，啊所以较够歹，啊所以咱即摆扭边啊，啊你若看袂知，骹小打一下，啊来扭按边仔来，